398的蛋炒饭。这边都有啥呀？虾仁、肉丝、火腿肠、香肠、牛肉吐司，还有那个爆米花。太奢侈了吧？鳝鱼是现杀的，那虾仁呢？虾仁是冰冻的啊，虾仁是冰冻的。都跟人家说。OK。所以卖这么贵，主要是卖技术嘛。食材成本值多少钱？大家都算得出来了，是不是没跑过菜场？炒好的鳝鱼浇头，最后再淋上茄汁，就大功告成了。哇，奢侈一把，是巨资418买的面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别说没带儿子了，用了他1个礼拜生活费买的这碗面，你看直接不开心了。放给你们看得到的地方，放这了啊，你们看到的，儿子今天在这边。然后上面有杏鲍菇、番茄，底下有大颗的虾仁，黄鳝是巨多，它烧了整整3条黄鳝了。先吃个鳝鱼。有点东西啊，我以往吃那种鳝鱼都是去骨的，它这个是没有去骨，但是它骨头长得很酥脆。